目标：深海魔鲸王。千仞雪的脸色十分难看，他怎么也没想到追杀唐三竟然会困难到这种程度。千仞雪深吸一口气，平复着自己内心的情绪。遥望无边的大海，千仞雪的心渐渐平静。他和唐三一样，也是不世出的天才，甚至更加优秀，先天满魂力20级。只是这些天被唐三以种种技巧逃脱而影响了心情。眼看着此时再没有追上唐三的机会，千仞雪的心反而平静了下来。唐三，你既然走上了海神的传承之路，那么我相信以你的聪明才智一定能够成为海神。之前我希望能够在你成神之前将你彻底毁灭，可是我内心之中仍然无法将你过往带给我的震撼抹去。但现在不会了，我就在这里等着你，等你成为海神又如何？等你成神之后，再让我们好好较量一番，看看是你的海神厉害，还是我的天使之神更加强大。唐三，我等着你。千仞雪的声音伴随着金色波纹注入海水之中。尽管他无法用神念探测到有瀚海护身罩保护的唐三，可此时这一吐气开声，凭借着强大的神念，将自己的声音波动传入到深海之中了，竟然足足传出千里之外。只要唐三没有出这个范围，就一定能够听到千仞雪的声音。说完这番话，千仞雪就那么盘膝在沙滩上坐了下来，眼眸中再也没有半分激动焦急，一切都归于平淡。他决定在这里等唐三，而不是回到武魂帝国那边的战场上。能够将战场上的得失抛却，这充分显示出了千仞雪的静静。大海之中，正在迅速前行的魔魂大白鲨们突然停顿了一下。海水虽然只在那特殊的波纹中轻微震荡，但这一瞬间，一个清晰的声音传入他们的脑海中。这个声音，身在瀚海护身罩内的史莱克七怪自然也听到了。除了唐三之外，其他6个人不禁同时色变，骇然地看向唐三，眼中充满了难以置信的神色。要知道，众人之中实力最弱的小舞也有魂圣级别的实力，而且还是从10万年魂兽修炼而来，见闻广博。可他们从未想到过，有人能够通过海水来传递声音，而且那一瞬间的震撼，让他们的灵魂也要为之颤抖。此时此刻，他们才终于明白，为什么先前唐三如此狼狈，而且又如此焦急地带他们迅速潜入海中了。这声音的主人究竟是怎样的存在？三哥，马红俊想要开口问，但是却被戴沐白用眼神阻止了。马红俊立刻明白过来，他们谁都没有再去问唐三。这么多年的兄弟了，他们当然知道，如果唐三想说，一定会说的，着急也没用。小舞站在唐三身边，他的观察最为仔细，他清楚地看到唐三握住海神3叉戟的右手已经变成了一片青白色，骨节突出，显然是用力过度所致。这传来的声音明显带给他很强的刺激。小舞默默地用自己的一双小手包裹住唐三那攥紧的大手，感受到小舞手掌传来的温度，唐三扭头看向他，叹息一声。这几天以来，我不止一次感觉到我再也见不到你们了。哪怕是今天，如果不是奇迹出现，恐怕你们连我的尸体都无法看到。唐三终于开口了，众人也忍不住发出疑问。戴沐白皱眉道：小三，就是这声音的主人吗？他是怎么做到的？为什么声音能够通过大海传来？难道说他的实力还要超过比比东吗？可比比东应该已经有99级了，比他还强大，最多也就是在武魂上而已，总不可能出现一个3升武魂的敌人吧？就算真的如此，以你现在的实力，再加上海神3叉戟，也不至于连跑都跑得如此狼狈才对啊。唐三苦笑一声，他知道伙伴们是怎么也不会往那个方面想的。他们虽然在猜测千仞雪的实力，但怎么也想不到千仞雪究竟是什么级别。那个人你们都知道，上一次在天斗帝国的时候，
他险些控制了帝国皇室，乃至于整个帝国。他的父亲就是因为我父亲中疮而死的前任教皇千寻疾，他的爷爷就是当今武魂殿大供奉巅峰斗罗千道流。奥斯卡说：“三儿，你说的是千仞雪啊？就凭他也能把你追杀成这样，是不是他跟他爷爷一块儿来的呀？”如果是千道流追杀的唐三，他们还能够理解，可唐三默默地摇摇头。如果是千道流的话，我至少有30%把握自保，有70%把握能够顺利逃出他的追杀。但是面对千仞雪，我却1成把握也没有了。这一次完全是凭借一时的血气之勇，再加上技能的使用和更多的运气，才能再次与你们相见。因为千仞雪他已经不是人了。马红俊下意识地说：“不是人，不是人能是什么呀？难道他也是10万年魂兽？”马红俊的反应慢，可并不代表其他人也反应不过来。三儿，其中最为聪明的奥斯卡已经张大嘴，宁荣荣则是捂住自己的嘴，没让自己惊呼出声。小五原本只是柔柔地握住唐三的双手，同时紧紧地搂住他的手臂，眼中充满了骇然之色，仿佛是在惧怕立刻就会失去唐三似的。戴沐白是心态最稳定的一个，但仍然忍不住急呼出声：“小三，你是说……是的，千仞雪已经成为了神，6翼天使之神。我的天！如果我猜的没错，这天使之神的神器一直就在武魂殿的长老殿或是供奉殿斗罗殿。千仞雪应该是在千道流的帮助下传承了天使之神的神奇之位。这些年我们一直在努力，但武魂殿也并没有闲着。果然不愧是掌控了魂世界这么多年的组织，他们竟然真的培养出了一位神级强者。”马红俊张大嘴，呆呆地说：“不，这不可能吧，三哥，这才几年呀，那个千仞雪他怎么会？”奥斯卡苦着脸：“没什么不可能的，你看看三儿这副德行就知道了。三儿能在短短几年时间从60多级的魂帝一直提升到现在90多级的封号斗罗，武魂殿的底蕴比咱们深厚得多，那为什么就不能培养出一名超级强者呢？不对，神级强者呢？只是他们这神级强者要是能再晚出现几个月就好了。”宁荣荣说：“三哥，你与千仞雪交手的情况怎么样啊？蓉蓉，你是想问为什么我能够从一个神的追杀中活着逃出来吧？”“坦白说，这次运气至少占了5成以上，我的努力也只占5成。我之所以说运气占了1半，主要是因为我碰到千仞雪的时候，他应该是刚刚传承结束，获得了神奇之位。对于神级的力量，他尚不能完全掌握。再加上他可能是因为当初在天斗城一战后，对我产生了心理阴影，被我用话挤兑，没有一上来就发挥出全部实力，这才让我有机可乘，从而逃出星斗大森林。另外一次的运气，就是多亏海神大人的帮助，否则的话，我依旧不可能再见到你们。神级的力量真的不是人类范畴所能想象的，你们知道吗？千仞雪竟然能够借助大量的太阳之力向我发动攻击，但是这一点几乎就能使他的力量无穷无尽。我自问已经营造了对自己很有利的局面，可依旧是险死还生，就算是活了下来，也付出了海神之心破碎的代价。唐三没有去劝说伙伴们，他开始平静地讲述。事情要从我到达星斗大森林开始说起。我当时准备为自己增加昊天锤的魂环。唐三详细地讲述了自己此行的全部经过，他在讲述的过程中说得十分细致，没有漏掉一丁点细节。从猎杀第一头魂兽开始，渐渐的讲到了他以近乎疯狂的方式同时吸收3只千钧一黄的魂环的过程。当我完成了全部的吸收过程，让昊天锤拥有了8个魂环之后，甚至没来得及看一眼或是感受一下自己的魂环效果，我就看到了千仞雪。只是在那一瞬间，我就感觉到了不妙，因为魂力已经提升到了95级，精神力再有所增加的我，却根本没有感觉到它的存在。哪怕是我的蓝银黄与蓝银草的联系，也没能告诉我它是如何到来的。在那个时候，我虽然不愿意相信，但是心中也已经有了猜测。如果我也能拥有神级实力，对上千仞雪，我有100%的把握能够战胜他。没错，我的魂力提升速度一点也不比他慢，甚至还要比他快上一些。可是我和他的情况并不一样，
要是我猜的没错的话，他也一定经历了一些类似于海神九考之类的神奇传承考核。但是为他引导考核的是他的爷爷千道流。千道流对千仞雪肯定不会像是海神斗罗波塞西前辈对我那样，他肯定会帮助千仞雪度过重重难关，而我们却始终都是依靠自己的力量完成的。同时，千仞雪提升实力的时候，恐怕千道流也起到了极其重要的作用。因此，他在提升到神级的过程中并不扎实。虽然他成了神，但绝对不是完美的神，否则的话，他的心灵也不会出现破绽被我抓住。当然，千道流在培养他的时候，应该也想到了这一点。可千道流同样也知道，我们这个世界已经没有了神，只要将孙女培养到神级，就算不是最强的神，也依旧是无敌的存在。所以他才用最快的速度培养了千仞雪，而千仞雪也没有让他失望，终于冲破了最后的阻隔。但是我们不一样，慕白、小奥、胖子、蓉蓉、朱青、小五，我们7位一体，共同经历了海神的考核。我们是一点一滴凭借自己的力量，数次险死还生，才走到了今日这一步。没错，我的魂力提升得很快，可是你们要明白，我的提升速度与我自身的武魂有着很大的关系。或许我的昊天锤、蓝炎黄，任何一个在品质上都要略逊色于六翼天使武魂，但我是一个双生武魂的拥有者，在这方面，就算是比比东也没办法跟我相比。他虽然也是双生武魂，可他的双生武魂是同一种类的生物，都是以蜘蛛为基础，但我不是。我的2个武魂可以说是天差地远，是父母的基因让他们同时出现在了我的身上，而我既然能够将他们都提升到顶点，那就证明我已经超过了比比东，在根基上更是比千仞雪扎实得多。因此，只要我能够成为海神，就算是千仞雪将6翼天使之身所有能力全部融会贯通，我也有绝对的把握战胜他。小三，我们相信你，你说的对，神级强者又如何？我们也同样有成为神级强者的可能。只要你成为海神，就算天使之神再厉害一些，又能如何？而且千仞雪就算再怎么强大，他也只不过是一个人，而你不同，你还有我们。就是，我们永远都会陪伴在你身边，共抗强敌。没错，三哥，我们的计划不会改变，海神岛依旧是我们唯一的目标。唐三坚定地点点头，也同时将海神3叉戟交到左手之中，把自己的右手伸到伙伴们面前，7只手叠在一起，14道目光在手掌中央凝聚。唐三安抚好伙伴们，这才说：我们还不能直接去海神岛，在前往海神岛之前，要去另外一个地方一趟。我的昊天锤还差最后一个魂环，这个位置早在当初我们离开海神岛之前就已经决定留给他了。奥斯卡嘿嘿一笑，那可恶的家伙当初差点让咱们全军覆没，甚至让我们成为了紫珍珠那女人的俘虏。哼，这次可是要找他算算总账了，我们可不是当初的史莱克七怪了。唐三所说的目标，大家当然知道是什么，那就是大海中的霸主，最强大的海魂兽深海魔鲸王。这时小五却皱起了眉头，唐三赶忙握住他的手。小五，你心里不舒服吗？如果你不愿意让哥猎杀10万年魂兽，哥可以……不，我不是不让你猎杀他，只是这深海魔鲸王让我感到很不安。当初你在面对他的时候，我与你共同抗敌，他给我的感觉和10万年魂兽很不一样。你利用了无敌金身才能够接近他，吞噬了他一点能量，从而使自己的魂力再次提升。但是当时我的灵魂伴随你的意识一起陷入昏迷之前，却感觉到了2件不可思议的事情。哦，什么事？第一个自然就是他的实力，那头深海魔鲸王的实力太强大了，我从未见过像他那样庞大的身体以及那么庞大的能量。我可以肯定，就算是大明和二明自身的能量加起来，也远远不如他多。什么？他所积蓄的能量就像大海一般深不可测，我根本感觉不到尽头。另一个就是你使用无敌金身被他的攻击命中时的感觉。你也知道，无敌金身本来是我的技能，这个技能我们一直认为都是无敌3秒防御，可实际上它也是有极限的。当时你在和深海魔鲸王战斗，已经拼尽全力，自然无暇顾及其他，但我被你限制不能离开你的身体，我的灵魂能够清晰地感觉到无敌金身的状态。
那个时候，你所释放的无敌金身已经达到了即将崩溃的边缘，而当时深海魔晶王的攻击肯定不是全力以赴，更像是随手一击。只是随手一击就能险些破开无敌金身的防御，可见他的攻击力有多么强横。当时他绝对是大意了，根本没想到你有无敌金身这样的能力，才被你破开他的攻击，到了他身体上方，从而利用八蛛矛吸取他一点能量。但就算是这样，按当时的情况来说，你也是没有活下来的可能的。从你和千仞雪一战来看，当时你之所以能够活下来，很可能也是被海神神念所救，否则的话，你必死无疑。因此，我要跟大家说的是，千万不要小看深海魔晶王，他绝对不是普通的10万年魂兽那么简单，他的修为很可能已经超越了10万年魂兽的范畴。在这大海中的霸主，并不是我们想象的那么好对付的。我们就算要去猎杀他，也一定要做好准备。唐三点了点头。小五，你的提醒很及时，否则的话，我们贸然前去，很可能是要吃亏的。不过，深海魔晶王也必须要击杀，杀死他是我海神第8考的内容之一，只有将他除掉，才算是完成第8考，方有前往海神岛进行海神传承的可能。到了那个时候，尽可能由我一个人出手，大家退远一些。如果出现问题，你们就接应我一下。深海魔晶王拥有控制大海的力量，但我的海神之光应该对他能够起到一定的制约。虽然千仞雪成神让我们的时间紧迫，可越是这样，越不可操之过急，否则只会起到适得其反的效果。一切以安全为重。哥，我们先接近深海魔晶王吧。深海魔晶王瞎了一只眼睛，只要我们不过于靠近他，进入他的领地，应该不会引起他的注意的。我们之前到这里的时候，已经让小白的族人去叫小白了。等小白来了，我们再动手。小白对深海魔晶王要比我们了解得多，而且有了他的帮助，我们对付深海魔晶王也更有把握一些。唐三大喜，忍不住搂过小五，在他额头上用力一吻。小五，你可真是哥的贤内助，有了小白的帮助，我们对付深海魔晶王希望大增，至少也能留下点后路。小五俏脸羞红，不敢去看伙伴们似笑非笑的目光，主动投身到唐三怀中，低声呢喃：哥，我还没嫁给你呢。早晚的事，你跑不了。三哥，我一直以为小奥就已经很不浪漫了，原来和你比，他还算好的。你这一句话就想让小五嫁给你啊？你都没求婚呢，真不浪漫。唐三有点尴尬地看着怀中的小五，再看看宁荣荣，苦笑道：怪我，等我们该做的做完，我一定正式向小五求婚。哎，我说三儿，你实力虽然比哥哥我强，但这个说起讲甜言蜜语来，你恐怕就不灵了。回头哥哥教你2招，保证你受用终生。宁荣荣没好气地瞪了奥斯卡一眼。你跟我说的那些原来是甜言蜜语？这个口腹蜜饯的家伙！我对你的甜言蜜语那可都是发自肺腑的。我突然发现三儿的方法也不错，够直接，对吧？反正这辈子你也只有我这个选择了。谁要是敢来招惹你，我就打得他妈妈都不认识他。宁荣荣看着奥斯卡一脸无赖的样子，拿他也没辙。好了，不要闹了。我们现在离海边还不算太远，万一被千仞雪的神念搜索到，可就麻烦了。慕白，我知道你在担心什么，不过你的担心应该不会成为现实，至少短时间内不会。哦，为什么？你一定是在想，像千仞雪这样的强者，如果到了战场上，岂不是所向披靡？不论是天斗帝国大军，还是你们星罗帝国的军队，根本就没有阻挡之力，随时都有灭国的危险，对吧？戴沐白点点头。其他人可以不在乎战场上国家之间的战斗，但他毕竟是星罗帝国的皇子，又怎么可能不在乎呢？他绝对不愿意看到星罗帝国覆灭在武魂帝国手中。此时看着唐三胸有成竹的样子，心中的担忧才算是减少几分。